我特别喜欢他。网友都说伊能静作，但我觉得啊，他那是聪明，真的。你看他自从认识秦昊以后，就再也不接戏了，也不演戏了，这多聪明啊！啊，如果他继续演的话，就他那演技，秦昊能看上他吗？你看人家，他现在不演了，每天安心的在家里发微博。秦昊一看这女孩，呵，会上网，会写文章，还认识字儿，天才啊，娶回家得了。来吧，下面有请我们的天才少女伊能静，有请。大家好，我是伊能静。我又来参加吐槽大会了。来之前我问节目组说，咦，我不是来过一次了吗？节目组说，没关系，你的槽点啊又够一期了。今天我是跟我先生一起来的。常常有人说我们很喜欢秀恩爱，还说我们两个的恩爱呢是演出来的。拜托，我怎么可能在他面前演戏啊？他是影帝耶，更何况我们的恩爱不是演出来的，是我作出来的。秦先生非常嘴硬，吵架从来不道歉，只会绕个大圈跟我说，不可否认，跟你在一起我们都变成了更好的人。哪有这么奇怪的人啊，我本来就很好好不好？你看你以前都演马思纯的爸爸，现在你演马思纯的老公，是我把你带得更好好不好？结果说完这句话我们又起早起来了。你看他现在是不是变得很好啊，帅不帅？刚刚这个大家都有提到我们结婚很快，我认识他的第二天呢，他约我，我就很严肃地跟他说，别找我，我是想结婚的，然后就把电话给挂了。当天晚上他就没有再找我了。结果过了一天呢，他又打电话来，其实我心里很高兴的，但是我接起电话就说，你打来干嘛？这就叫做作。没想到他说，你怎么知道我不想结婚呢？还好他打电话来，要不然我这一招啊就玩脱了。其实两个人的感情怎么样呢，吵架就能看出来了。阿娇常常跟我抱怨说啊，她跟老公吵架吵得她国语都变好了。赖宏国，你不够爱他哦，要是你足够爱的话就应该学广东话跟他吵啊，对不对？老婆，你搞什么啊？像我老公为了跟我吵架都练出台湾腔来了，每次他都会说，你这个人真的很过分呢，你怎么这么摩托车呢？我说，老公，那个叫做机车。我知道很多人说我先生不爱我，很多人，很多人是谁啊？不就网友吗？网友喜欢怼我，我也很喜欢怼网友，我还把他们的话都背下来了，你们听听看啊。我是网友，阿娇，这个男人不适合你，他只会混夜店，你相信我，我是为你好，你这样是不会幸福的。网友说的。思文，这个男人不适合你，你是女强人，我就没见过女强人婚姻会好的，我是为你好，你这样是不会幸福的。网友又说了，金姐，这个男人不适合你。哎，是不适合？对，你俩不是一对哈？对对对对对，你俩不是一对也不会幸福的。我虽然不是网友，但金姐我为你好。小刚老师就算了吧，放过金姐。爱情啊是两个人的事，别说男人要懂女人，这女人也要懂男人。我们家先生特别不喜欢发微博，他每次发微博的时候呢就会很紧张，在家里走来走去走来走去，手心出汗，脸红心跳，就像小女生谈恋爱一样。发个微博有这么难吗？不就写两个字吗？他各种扭扭捏捏，到底谁才是家里的公主啊？秦先生很宅，
他每次不得已要去喝酒的时候，喝醉了就会给我打视频，我都快睡着了，手机一响，我就赶快化妆涂口红，再穿上漂亮的睡衣，躺在床上拿起电话说，老公干嘛，我都快睡着了。秦升就会说，老婆你看，没女孩，没女孩，整个包厢都没女孩。有一次他哥哥告诉我，弟妹啊，这一次包厢好不容易来个女孩，结果啊，你们家老公坐都不敢坐，整整站了4个钟头，连喝醉酒了都不敢坐。真没想到，我都没管他，他就把自己管成这样了，唉，心好疼啊。后来呢，就真的再也没有人喊他出去喝酒了，一直待在家里，变成了真正的居家好男人。你们总说我是戏精，其实我觉得我老公才是戏精。有一天我女儿要上学，非要我老公送，我在厨房呢，就听见他们两个的对话。我老公说，宝贝儿，爸爸生病了，你心疼心疼爸爸好不好？嗯，我要爸爸送，爸爸我要你送我上学。宝贝儿，你知道爸爸有多难受，你舍得吗？你舍得吗？你舍得吗？我还以为他们两个在演尔康跟紫薇呢，我当场冲出来说，你给我去上学，你给我去吃药，这家里啊还得有个容嬷嬷。虽然我们在家爷们儿的是我，像公主的是他，但这真的不影响我们的感情。所以各位网友呢，别再说我们的感情是演出来了，我们的感情不是演出来的，是作出来的。奉劝全天下的男士们，你们真的要珍惜啊跟你们作的女人，因为她要是不跟你们作的话，他们就要跟别的男人作了。谢谢大家，我是只跟秦昊作的伊能静。伊能静真是作得理直气壮啊。伊能静，你把今天说的这番话回家整理一下，又是一篇3000字的微博。哎，大家知道伊能静出过一个张唱片叫《19岁的最后一天》，知道吗？我们以前就提过，那是他发的很有名的一张唱片，《19岁的最后一天》。秦昊说他买的第一张唱片就是《19岁的最后一天》。我给大家算个账啊，伊能静19岁的时候，秦昊9岁。试问哪个男人能做到9岁就知道给未来的老婆花钱？各位，这是什么？这就是爱的供养啊！当然人秦昊现在也成熟了，秦昊现在可以继续给伊能静花钱，不过就不能再叫爱的供养了，对不对？得叫爱的赡养啊！真的是爱情孝子，掌声有请爱情孝子秦昊。大家好，我是秦昊，特别喜欢吐槽大会这个节目。其实之前啊，我就想来了，我跟导演说过，导演说你不行，你身上没槽点，所以这次我带着槽点一起来了。这节目其实挺好的啊，那夫妻两个吵架呢，在家里叫吵架，来这儿你看就叫吐槽了。我第一次啊见到槽点的啊，不是啊，见到我的老婆 Annie 的时候啊，我就觉得她肤白貌美，身材好，就特别漂亮。嗯，然后后来我发现这个 Annie 的恋爱观也很奇特，她见我第一面就跟我说，她说我只可以先结婚再恋爱。当时我就有点觉得这女人的心这也太大了，这还不了解我呢，怎么就要跟我结婚了啊？后来我明白了，她不止心大，孩子也大。我也挺佩服我老婆的，
你别看他外表柔柔弱弱的、嗲嗲的啊，公主范儿，其实在家里啊，如果碰到什么事儿，那马上把衣服一脱啊，往地下一扔，老公跟他们干，真的真的，这都真的。过了一会儿呢，又说，老公我好冷哎，是有点作啊。他还总爱问我一些啊奇怪的问题，比如说呀，就是他会突然跟我说，说老公，你现在喜欢我是因为我漂亮，但是如果你50岁的时候，我就60岁了，那个时候你还会觉得我漂亮，还会再爱我吗？我一听，这是要作呀。我就说，我说你想干嘛呀？你就直说嘛，你是不是想让我说我爱你啊？啊，你要想说你就说，你就直说。他说，嗯，我想听。我说，嗯，我不说。刚开始啊，在一起吵架，他脾气大了就摔门而出，啊，他以为我会去追，但是我没有，因为我知道一个道理，追老婆呀，要么就0次，要么就100次。你如果这次要是追了，那他每次出去你都得跟他演这种偶像剧，演这种琼瑶剧。对不起，我是一个演员，我对演戏是有要求的，我是所有的戏我都接。这事儿好，这事儿好。果然过了2个小时呢，他就自己回来了。就从那以后啊，他就再也没有摔门而出过。所以说老婆啊，确实确实我把你变成了更好的人。我和 Annie 每年过生日的时候，我们都相约互相送对方礼物。其实我呢，收到什么礼物都无所谓，但是我就是很苦恼，因为我不知道该送他什么礼物，就不太知道他想要什么。双鱼座 AB 型，谁能知道他要什么？所以慢慢的我就有了这个季节性的抑郁，每年2月我就抑郁，因为3月是他的生日。后来有一次啊，我过生日，他没送我礼物，哎呀，给我给高兴的呀。我忍到第二天我才跟他说，我说老婆啊，你看我过生日你也没送我礼物，那你这次过生日我也不送了，咱就扯平了吧。结果我老婆跟我说，不是哦老公，女儿就是我送你最好的礼物哦。我一听就懵了，还可以这样子哎。这是防不胜防哎。后来有一次他生日，我实在是没办法了，我就送了他一张贺卡，上面只写了8个大字，你若不作我必不负。其实我只想写4个字的，就是有病得治。虽然我演了很多的文艺片，但是跟 Annie 比起来我真的是不够文艺。因为大家知道，每年我过生日的时候啊， Annie 都会在微博上面洋洋洒洒写一封信，确实文笔很好啊，各种修辞啊，把我摁地上一顿猛夸，整得我这不感动都不行。后来我一吵架呢，我就把他给我写的信呢我就看一遍，我看那些信啊，我就边看我边哭啊，我就想啊，这娘们啊，不是啊，这娘子太能说了，吵不过呀，别吵了，我服了。最近呢确实是不怎么吵架了，因为前段时间做检查，检查出我确实有病，真的是真检查出一种病，是叫做麸质过敏。就是麸质过敏，就吃一些面食的东西呢，就会让自己的抗压性荷尔蒙会减少，就脾气很容易暴躁。所以到现在呢，只要我脾气稍微大一点的时候啊，我老婆马上就说，你是不是又吃错面了，话可以乱说，面不可以乱吃哎。他就是这么感性，跟我完全相反。有一次他跟我说，他说
老公，我这辈子都想成为你这样的演员，你知道吗？但是我没有机会，因为我一出道就是偶像，就要养家，但是你却成为了我想要成为的那种人。只要一般人听了，肯定特别感动。但是我很警惕。我说，你要干嘛？你是又想听我说我爱你吗？他说是啊。我说我不说。他摔门而出，我又没有去追。我好像一直都在说我老婆啊，也没在说别人。有网友说赖宏国花阿娇的钱，这事网友是怎么知道的？我确实也不太清楚啊。但是你知道吗？我刚跟 Annie 在一起的时候，网友也说我吃软饭。后来呢，我就接了一些网剧啊，上一些综艺啊，也就没有人说了。所以赖宏国，你以后要么学习我，在事业上有一定的突破；你呢，要么学习程璐，你在心态上有一定的突破。啊，不要好高骛远，踏踏实实的吃软饭。当然了，我在事业上能有小小的一点突破呢，我特别要感谢我的老婆 Annie， 因为她确实是帮我挑剧本，很严格。她觉得不好的剧本绝对不会让我去拍。她只有一次没帮我挑，就是她自己导演的那部戏。当时我心里也想了，我说自家的剧本你差能差到哪儿去啊？没想到差到家了。刚才你说我跟朋友喝酒，啊，给你打视频电话，你说你查岗就查岗，说的像我多想跟你视频似的，搞得我站了4个多小时。知道我为什么很少出去喝酒吗？站着太累了。虽然我很忙，但是我确实也花了很多心思，能尽量多陪陪我的老婆，陪陪孩子。前不久呢，我还陪老婆和孩子上了一个真人秀，被很多网友给吐槽了。哎呀，我也是很无奈。在节目里呢，我就一个人啊哄孩子睡觉，哄了很久。女儿米莉好不容易睡了，我想说她睡了我就玩会儿游戏吧。结果这个节目播出来呢，就剪成了 Annie 在那边上医院，我在这边玩游戏。 Annie 在那边哭，我在这边玩游戏。我在那边玩游戏，我在这边玩游戏。看完那节目我有点懵了，这到底是亲子节目啊，还是电竞节目啊？其实我上那个真人秀的初衷啊，就是想让我女儿长大了以后能够看到我有多爱她。不过现在，我只希望我女儿长大了以后，不要送我去戒网瘾。节目之后，很多人都说，我老婆给我招黑。哎呀，自己家的媳妇儿自己还不知道吗？她就是一个血性的女子啊，有什么说什么。但是她也是这个世界上最懂我的人。我们两个经常说，我说我们即使不是夫妻，我们也会是这个世界上最好的朋友。所以不管以后遇到什么事情，我都会支持你。只要不找我拍电影，啥都行。谢谢大家，我是秦昊。棒棒棒棒！哎呀，哎呀，我告诉你，秦昊啊，不仅演戏演得好，话说得也好，真的。我刚才在家听得特别感动，别人以为会很，你觉得很好笑吗？我听得特别感动，但是我有一个问题，秦昊跟姐解释一下啊，那个安妮是谁呀？你有另外一个老婆吗？Annie 是我老婆的，是伊能静的英文名。小明。哦，小明啊。对。Annie， 我不能忘记你。哟 ，Annie， 好。你看，真是哈，你们这些夫妻怎么吐完以后还这么和和气气、甜甜蜜蜜的呢？来，我们给他们加把火。也让大家看看都是谁，人家两口子过得好好的，还非要吐槽。听说
说 Michael 要上吐槽大会吐槽阿娇。Michael， 不要抱怨了，阿娇这么好的姑娘，如果你不懂得好好珍惜，那么你就把她还给我，让我做回青椒 CP。 哼，听说秦昊老师参加吐槽大会了，他承受得了吗？又以他的个性，不要气得当场走人的。我嫂子伊能静在，是不是？嫂子，你照顾好我哥啊！哎呀，像秦昊老师这种，哼，我的感情的演戏机器，以后参加综艺节目不带嫂子就别参加。陈露思啊，没有什么要吐槽他们了，但是我想借节目的机会提醒他们一下，我们三已经好久没有出去旅游了。谁？陈什么？谁？不认识这两个人，不熟啊、但是有一个消息跟大家分享一下，我最近呢，全球的脱口秀巡演马上就要开始了，大家也听到了很多掌声，对不对？马上就要开始了，大家关注一下。